山隱隱，霧層層，瀝瀝小雨繞清晨。匆匆路上行，路深深，風陣陣，漠漠背後又黃昏。默默歸家人，春彬彬，夏吟吟，颯颯涼秋冷冬雲，雲雲作埃塵。深層意境。這首詩以踏字手法隱隱、層層、瀝瀝等營造出強烈的節奏感與畫面感。它描述了現代人生活的常態：清晨在迷霧風雨中匆忙趕路求生存，黃昏在孤寂疲憊中默默歸家求安息。最後一段將視覺拉長至四季輪迴，感嘆無論人生如何繽紛熱鬧，最終眾生芸芸都將化作塵埃，流露出一種蒼涼而豁達的無常觀。